们这么喜欢唱歌，那你们知道唱歌会经常有个练习方式，就嘟嘴巴吗？你们知道和声吗？哒哒哒，你们唱一下，你们来，我们来四个字，光光光光。啊！周深哥哥，你小时候最喜欢听的歌是什么？我小时候喜欢听邓丽君的歌，你们听过邓丽君的吗？没有。无言独上西楼，月如钩。你们现在最喜欢听什么歌？大雨，大雨，这么会说话的吗？三二二一，开始。啦啦啦。